1978年，路易斯·布朗成为世界上第一个通过体外受精诞生的婴儿，即试管婴儿。他的诞生革新了生殖医学领域。大概1/8的异性恋夫妇会遭遇受孕困难，再加上同性伴侣和单身父母亲通常也需要医学辅助生育，因此人们对试管婴儿的需求一直在增长。试管婴儿现在已非常常见，全球有超过500万的婴儿都是通过这项技术诞生。试管婴儿技术模拟有性繁殖的高明设计。为了理解试管婴儿技术，我们首先需要看一下自然的婴儿诞生过程。无论你信不信，这一切都是从大脑开始。大概在可以受孕的15天前，脑垂体前叶腺体会分泌促卵泡激素 FSH， 它会使卵巢内壁的几个卵泡成熟，然后卵泡会分泌雌性激素。每个卵泡中含有一个卵子，通常而言，只有一个卵泡会充分成熟。在成长过程中，卵泡会持续分泌雌性激素，这种激素有助协调子宫的生长和预备过程，同时它还会与大脑沟通卵泡的发育状况。当雌性激素的水平足够高时，脑垂体前叶会急剧释放大量促黄体生成激素 LH， 这种激素会触发排卵，同时导致卵泡破裂并释放卵子。卵子一旦离开卵巢，就会被手指状的纤毛导入输卵管。如果卵子没有在24小时之内受精，则未受精的卵子会消亡，然后整个系统会恢复原状，准备好在下个月产生新的卵子和子宫内膜。卵子是身体内最大的细胞，由一个厚厚的细胞外壳保护。这层细胞外壳由糖和蛋白质构成，叫做透明带。透明带仅允许一个精子进入并融合。精子是身体内最小的细胞。男性需要2到3个月来生成精子，整个过程会不断持续更新。在性交过程中，每次射精会释放超过1亿个精子，但只有约100个精子能最终接近卵子，且只有1个精子能够成功穿过透明带的防护。一旦受精成功，受精卵会立即开始发育成胚胎，然后大概用3天的时间抵达子宫。在这里，它还需要大约3天时间才能牢固附着于子宫内膜，即在子宫的内层上着床。着床后，未来将发育成胎盘的这些细胞会释放激素来通知卵泡，子宫内已经有了受精卵。这样，现在称为黄体的卵泡就可以免于像往常一样在月经周期的某个阶段退化。黄体负责产生孕酮，而孕酮可以维持孕期到6至7周，这时胎盘会发育好，并接管孕期的维持，一直到大概40周后，婴儿出生。在实验室里，我们如何培育婴儿呢？对体外受精的患者施用高于自然水平的促卵泡激素，在可控的范围内刺激卵巢产生多个卵子。在排卵发生之前，在母体麻醉的状态下，通过由超声波引导的吸针来采集这些卵子。大部分精子样本是通过自慰产生。在实验室里，将筛选出来的卵子剥去细胞外壁，然后在培养皿里等待受精。受精可以通过2种方法来实现。第一种方法是将卵子与数千精子一起培养，在几个小时内完成自然受精。第二种方法是使用探针，将单个精子置入卵子内，以最大程度地提高受精的确定性。这种方法尤其适合精子质量有问题的情况。受精之后，可以进一步筛查胚胎，以确定基因适宜性，也可以将胚胎冷冻，以备日后怀孕使用，或是直接通过导管置入子宫中。惯常做法是在受精3日后植入胚胎，这时胚胎会有8个细胞，或者在第5天植入，这时的胚胎叫胚囊，已有数百个细胞。
如果女性的卵子因为年龄或接触有毒环境而质量不高，或是因为癌症而摘除了卵巢，则可以使用捐赠的卵子。如果想要怀孕的母亲子宫有问题或子宫缺失，作为受孕载体或代孕者的另一个女性，也可以用自己的子宫来孕育胎儿。为了增加成功几率，对于35岁以下的女性，医生有时会一次植入多个胚胎，这种情形所占比例高达40%。正是这个原因，试管婴儿出现双胞胎或3胞胎的几率远远高于自然怀孕。不过，大部分诊所会最大程度地减少多胞胎的几率，因为对于母亲和孩子来说，多胞胎的风险更高。现有数以百万计的宝宝都是通过试管婴儿技术出生，比如路易斯·布朗，他们过着正常而健康的生活。关于试管婴儿技术通过药物刺激卵巢所产生的长期健康后果，现在还不清晰。但截至目前，试管婴儿技术对女性来讲似乎是安全的。由于更好的基因测试和延迟生育，再加上便捷度提高和费用降低，不难想象，未来通过体外受精及相关技术孕育的宝宝人数可能会超过自然生育的宝宝人数。您是否觉得不够了解自己的身体？订阅此频道，了解从秃头、肌肉增长到身体不同部位长毛的原因。敬请继续关注，永葆探索热情。